大家好，今天维修一台切肉机，这台切肉机这个电机烧掉了，现在把它的线圈更换好以后呢，刚刚把它接好线，然后我们来看看这台切肉机，这个马达需要2个电容，因为它里面呢有这个离心开关的。让我们看它的配置有什么。这个是磁控开关，这个磁控开关呢，就是上面有一个磁铁，靠近这里呢，它就接通；如果没有磁铁呢，它是不能接通的。这个磁铁呢，就安装在这个放肉这个盆上面去。这个小小的磁铁呢。虽然这台切肉机比较小，安装起来也比较困难，要把这个电机放到这里面去。另外还有继电器，继电器呢还有个过载保护，有个机顶开关，还有个启动开关。修这一类型的切肉机也是比较麻烦了。这个油封也看到磨损了，它跟这个油封磨损以后呢，跟这个中间这个轴漏下来这个电机，之前呢这个电机就是因为这个油漏的太多下来短路了，把这个线圈打烧掉了，所以说现在安装上去也是比较麻烦，修这种机它的位置比较小，现在接好这个线，通电试一下，看看它的方向对不对。它的转向还是对的。能看到里面有打火。打火就是这个离心开关，离心开关一分离的时候，其中有一个电容就启动以后就不需要它了，就把它分离。分离就是把这个电容的线就是隔开就分离。当它停下来的时候，又离心开关又闭合了，所以就是这么一个电机工作的原理。我们看到它上面这个齿轮用的是尼龙齿轮，大家觉得奇不奇怪？一边是铁的齿轮，一边是这个尼龙胶的齿轮。然后呢，这个磁控开关呢就安装在这个比较靠近这个切肉盆这边吧。上面我继续来安装。安装这个马达也需要费很多时间呢，因为里面空间小，这个零配件比较多。这台切肉机呢，现在就接线。刚才安装这个电机进去就花了很长时间，这些螺丝啊都是伸不进手，没有空间，没有位置，还有这么凌乱的线。刚刚接了一下，比较费时间，所以说现在做这个维修行业就是比较麻烦了。上面我们的通电测试一下。这个磁控开关一拿掉了，它就停止了。好了，赶紧把它安装上去吧。
花费了太多的时间了。这台切肉机花费了大量的时间，也可能是我最后一次维修这种切肉机了，确实是太麻烦了，拆张，还有电机维修，根本就是没有1-2天就完成不了了，还要等这个线圈杆、控杆。现在开机的事上。里面那些空间位置太小了，要把这些开杆啊、继电器啊、电容啊全部切掉，伸个手也伸不进去。上面这个托盘如果拿开的话，它就自动停机了。然后我发现它切肉机都是用这个尼龙的塑料这个齿轮的。好了，这台切割机就维修到这里了，谢谢大家的收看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